请你回座，请你按着我。还是闹伴奏，掌声鼓励。不行，我今天太想笑了，不好意思。他站我旁边，我老想笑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怪天后，那你还是我那要偏向笑。今天又不是在拍戏，想笑就笑。我记得这首歌在演唱会上的时候你有唱，当时真的很感动。就是我身边一直笑的那几个女生，听这首歌的时候安静了，真的。哎，我是在用灵魂唱。对啊，那今天要不要灵魂重现一下？我今天灵魂不在这儿。灵魂人又家里人。我的灵魂只在舞台上才出现。这不是舞台吗？不是我的舞台。来，我们这样啊，那么多人这样翘首企盼，不要让主持人太像舞台。这就是。认真唱两句，然后我们都安静，给你灵魂的转。你别看了，你别转了。来，请你回座，请你看着我，年轻那时最难忘的时光，随着夏天，是你。